的观众席间走进场，给了满场粉丝一个惊喜。四度站上小巨蛋的卢广仲举办华的凤演唱会，开场用一步一脚印的方式跟歌迷致谢，也象征走过地球，最终回归他最爱的音乐舞台。瞬间觉醒，全身力气的不断，你从不曾挥霍，好想要挥霍，好让明天继续。每当我被你心中抱着点球，发现自己其实脆弱，边弹边唱的经典歌曲，不仅难得看见卢广仲穿着长裤现身，继走进场后再次出招搞怪，竟刷着牙站上台啦。原本呢，台上是有一个脸盆的，可是刚刚父母照片的时候，一直被带走了，所以我现在也不知道要怎么办，所以我现在就是要表演吞牙刀，好吗？很高兴我第一次吞牙膏就献给你们。就是你要刷牙，因为我是一个有刷牙强迫症的人，我常常晚上都会刷牙。哎，脸盆来了。将自己的生活哲学带进小巨蛋开唱，就像个出奇蛋一样，总有惊喜的卢广仲，下半场更结合传统和电音，早晨在舞龙舞狮下出场的下一刻又化身成 DJ， 气氛一转，现场立刻变成了夜店舞之嗨到爆炸。还没有。之后还不忘做公益，捐出周边商品的部分收入给儿福联盟，用音乐感染也身体力行，尽所能的传递正面能量给每一个人。万全乐综合报道。